相信我的话，第一次拍就可以拍3袋5袋，你不会失望的。是的。我们这个回购率超级高，一个品你光看它出单出多少，它不一定怎么样，你看它回购多不多？对，回购多才是真的好吃。对，给它拿出来看一下，我这个吃到后面了，然后有些碎了。它用的是菲律宾的香蕉，它这个香蕉，可能是品种的原因，它会更香甜，也可能是地理位置，它是更靠近吃到的。这是我们市面上买到的香蕉片，这种香蕉片吃起来，你要很用力的去咀嚼它，它有点硬，也好吃的，但是有点硬。我们这个，你入口就碎了，就化了，很香，而且，这么薄，超好吃，很适合你放包里面带去办公室，带去学校。闲了，身材管理期，馋零食了，馋薯片了，你就可以来一个，香甜，酥脆。我今天少了吃了一个什么东西？活珠子。是的。超好吃这个。那个香蕉脆，我真的就是只要出单，我对它信心很大。对，只要出去就肯定会过来反馈说好吃。对，然后要么是也不给我反馈，就自己默默在厨房下单了，就回购了。只有1毫米薄。那个香蕉脆，再给我对比一下。好的。这是咱家的香蕉脆，这是市面上大家平时买到的香蕉脆。这一般，像我们这里的香蕉一般都是广西的那种香蕉，它这是菲律宾香蕉，因为我们是菲律宾进口的香蕉脆。我不是崇某羊媚某外，但是香蕉它本来就是个热带水果，它在你靠近那里的时候会更好喝一些，更好吃一些。椰子水有个宝宝，回购的话你直接去拍就行了。好好吃，好可爱，还知道加快速度把这几个吃完。活珠子来了。那个香蕉脆，你们拿到打开那个袋子就可以闻到一股香蕉的香味。不同场的姐妹，这个香蕉脆也很友好，对不通畅上厕所不及时的姐妹很友好，因为香蕉本来就是高膳食纤维的。个位数1袋，直接拍3袋5袋是最划算的。当我掏出我的5香味活珠子，椰子水在6号链接，宝宝回购可以直接去买。那个椰子水是，我就这么说，它是我喝过口感最接近椰青的。6号链接。我爱喝椰子水，刚开始是因为我早上起来我特别容易特别容易肿，感觉比晚上看起来能胖好几斤，然后我就去问人，加上自己搜索，然后就看到椰子水高钾，然后很适合我们这类，然后就去喝。来一个，后来是被它的味道征服了。椰子水什么机制？29.9块，你直接到手10袋的椰青，10个椰青的量，10个椰青你买的话要100多的价格，开袋即食，对的，大家肉眼可见的开袋即食，我是直接给你们收到手就是这样子的，它上面还有一层泡沫板，对，然后给你泡的严严实实，每一颗蛋，每一颗50克以上的红皮大鸡蛋都是铸独立单间到你手里的，然后每一个还是真空独立包装，很方便，而且又干净，没有防腐剂、添加剂。配料表不要太干净，它就跟鸡蛋没有什么区别。
3是汤比鸡汤香，肉比鸡肉嫩。